大家好，我是陈文弟。今天带几个队友来钓鱼啊，但是今天外面风浪非常大。本来说天气预报今天报4到5级风，那今天外面最少现在有6、7级、7、8级的东北大风，风浪太大了。然后今天就跑到内湾里头来试一下，把克伦斯都点上去了。现在在这边哈，这边背风一面稍微好一点。然后我还没下竿啊，刚刚把竿隔离好。那克伦几个在点上刚刚钓的，还在听说也没烤，然后再钓给我试一下，等暗礁露出来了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就登暗礁去钓了。那我现在也要找个地方去钓鱼。啊，那现在先这样子吧，不说了，钓鱼去了啊。翠草啊，现在在这个点上钓啊。这在流水区，看它卡饵料会不会懂得卡了。退潮这个地方卡饵料最好了。上鱼啊，上来个7、8两。今天鱼在流水区，没在浪区。满了哈。还可以，不错啊。这挂水皮边上。看完了一个金的。可以啊，还是蓝尾的吧？这个鱼还可以。抽网抽一下，挂在水边。它这里的烤本来就很轻啊，这边吃烤就跟你们淡水鱼吃烤一样。鸡蛋哈。好。可以啊，这样3斤的，3斤多。我要一打，这边鱼就过来了。这鱼都是浅，不在深的地方。这边就在2米多。没有1.5米左右。不知道，你看它1.5米，你看它3米嘞。没有，都在这里啊。啊。那不止。这只见就2米多3米。咬你一口。又来了。3两。差一点上面。哎呀，主比前面那个好啊，2到底是要追求的人靠跟这个一斤的。这边好，不大。不大好，3斤左右。好，继续。好了，今天没钓几条鱼，今天还好，在船上应该有拉了2、3条吧。那个在登礁今天都没鱼钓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
下期再见。